下一个题目是重点，滑车实验。这边有一个车子，透过一个装置，旁边有一个秤盘、吊盘，上面可能会放个砝码，有个拉力，滑上面可能也有砝码，它告诉你滑车重900，砝码重50，吊盘重也50，如果没有摩擦力，它问我们一个是加速度有多少，一个是另外一个撞移开以后的加速度有多少。那么这个在我们过去做实验的时候，那个加速度是用数学计算算出来的，因为它要你量那个距离，滑车到那个停下来最右边的距离，然后去测时间，然后呢有距离有时间可以这样，你可以算出加速度，然后叫你去比较一些结果，知道待会会提到的事情。这件事的重点就是我们的力的问题的三件事：一，谁受力；二，受哪些力；三，合力是多少。第一个，谁受力？一拉，全部都受力，对不对？全部都受力。我现在看的是全部，一起动，全部都受力。第二个问题，受哪些力？它的力量来自于谁？吊盘的重量。你说老师，滑车有重量，滑车重量往下压就被车子怎么样？被桌面顶住了，就已经抵掉了，就没事。所以会让它掉下来的量是秤盘的吊盘的重量。所以谁受力？全部受力。受哪些力？受吊盘的重力。然后合力多少？当然不是零嘛，只有一个力嘛，没有摩擦力，合力不是零，那就带什么 ？F 等于 ma 嘛，带 F 等于 ma， F 等于 ma，m 呢？全部加起来，所以要50+50+900。我干嘛要除一千？单位嘛，单位要用公斤嘛。然后呢 ，F 它不是50克吗？它第一个为什么要除一千？单位换公斤嘛。干嘛乘9.8？我高兴。因为我要用牛顿嘛，因为我要用牛顿嘛，所以公斤要9.8换成牛顿，所以 F 呢等于 ma， 哎就不知道。也不知道，你就算就好了。好，消一消，砍一砍，答案0.49。所以第一小题0.49。好，第二小题就是一个 keyword 重点。好，待会会再问一次。他说，你把那个砝码，那个50克砝码，把它移到吊盘上来。再问你一次，加速度有多少？啊，请问你，我把它移过去的时候，我改变了什么？什么没有改变？第一个，我说受力只要是全部，对不对？所以你放在滑车上跟放在吊盘上，有没有改变？没有，就全部嘛。所以有没有改变受力质量？没有改变受力质量。可是你改变什么？我们说吊盘的重量是我的受力，对不对？嗯。那现在就变重了，所以你是力量变大，是力量变大，所以你改变了受力嘛，可是没有改变质量。那你可以用比例的，你可以用刚才的方法，再用数学式再算一遍，答案就出来。那你也可以用比的，因为 F 等于 ma， 在 m 一样的时候 ，F 跟 a 成什么比？正比。所以呢，如果力量变两倍，加速就会变成两倍。那你原来是50克，现在变50+50变200克，所以力量变成两倍，所以加速就会变成两倍，所以从而就变成0.98。我刚想问你，也可以再带 F 等于 ma 再算也可以，答案还是会一样，所以答案就0.98。所以这又是我们的例题07，它的重点，这个滑车实验的重点，就是在要你知道。谁受力，受哪些力，找到它的 m， 找到它的 f， 然后很简单的带进去我的 f 等于 ma， 答案就可以算出来。所以请你要彻底了解为什么我的受力质量是全部，为什么我的受的力是吊盘那边的重量，这是我们的 keyword， 你必须要能够明白的事情，可以吗？可以。